随着医疗科技的进步，很多人都会以医学美容来维持年轻、健康跟美丽。尤其随着两岸开放交流跟观光旅游的兴盛，台湾还流行所谓的医美旅行团。台中市大马士国际医美中心最近就跟台湾优健蒙威抗老化中心合作，推出两天一夜五星级的日月潭埔里观光美食医美团。2018年8月5号上午，十多名团员来到台中市七期豪宅区黄金地段的台湾优健蒙威抗老化中心，由院长郝志华医生亲自接待。担任亚太美容外科医学会理事长的郝医师向在座的贵宾表示，抽脂已经是医学美容的一个热门项目，但是如果能够从自体脂肪分化成干细胞，是目前整形美容的一大优势。这个医美的话，都是一个是做一个表面的工作，那它通常是表浅而短暂的，譬如说雷射或是一些我们一些的小的手术。那我们通常人的到了45岁以后，可能需要再生，那才能够换成新的东西。那所以我们已经从一般的美容已经进行到更高阶，叫做再生的部分。研究干细胞跟再生细胞多年的郝志华医生表示，一般的医学美容都是暂时性的，只有细胞再生跟干细胞才是长久之计，而且可以永远保持年轻漂亮。目前从自体脂肪抽取的脂肪组织都要送到新竹工研院分化培养成干细胞，因为工研院有许多尖端科技的高级设备，可以保障大家的卫生安全跟健康。做完的时候会觉得说肚子有马上消下去的那种感觉，然后现在的感觉就好像是慢慢的会有那种就是运动完的那种有点酸酸的那种现象，这样子而已。随后贵宾们离开了台中市，搭乘高级的宾士休旅车，先到台中大坑的东山广场用餐，再到日月潭欣赏山明水秀的好风光，夜里入住日月潭大饭店，享受五星级自助式的美食佳肴。隔天一大早先享用精致的饭店早餐，之后大家前往日月潭码头搭船游湖。迎着微风搭船游湖是人生一大乐事，能够来到日月潭欣赏美丽的山水风光，一边逛街一边参观原住民的歌舞表演，享受快乐又浪漫的氛围。日月潭是闻名国际的旅游景点，能够来到日月潭欣赏美丽的山峦跟青山绿水，享受悠闲浪漫的度假时光，可以说是快乐是神仙。那台中周边啊，有非常多好玩的地方，像我们这一次啊，我们就是来到这个日月潭，那一边啊游湖啊，一边这个在日月潭大饭店里面做的这个我们轻松的旅行。这趟旅游除了豪华以外，又非常的精致，住得好，吃得好，然后玩的也挺开心的。然后很难得的就是说，我们又有接受到了这个干细胞治疗的相关知识。搭船游湖的行程圆满结束之后，已经接近中午的时间。午餐时刻，大家选择了埔里镇淘米社区附近的潘师傅地方特色料理餐厅，品尝日月潭最有名的总统鱼料理、竹筒饭跟埔里的茭白笋，十多道精致的美食佳肴让大家口齿留香，觉得这两天的行程就像贵妇团一般，实在是太棒了。两天一夜让我感受到非常的开心，还有就是有贵妇般的感觉，然后吃得好睡得好，可以说大家都宾至如归，也是很圆满。可以请那个我们大马士创会长那个刘瑞琪啊，他是一个非常资深的医美专家，医美专家，所以说我们跟他以后就是跟随着他的脚步这样子走，以后大家都很漂亮。我在趟旅行就是有一种收获，可以享受吃美食啊，做身体啊，然后饭店住得很好。参加这个由这个大马士啊国际美容机构所主办的两天啊到日月潭这附近呢两天的高级医美旅游啊，哎呀，真的收获太多了啊！非但呢人呢变成了神采奕奕，而且呢吃得好玩得好。
在潘师傅餐厅享用了精致的午餐之后，大家再搭车进入南投三城小镇埔里，前往一福堂购买相当具有特色的伴手礼。在结束两天一夜的医美旅游之后，大家异口同声地说，这样的行程不仅可以达到健康美容的目的，又可以游山玩水，品味人生。十多名团员都约定好，下一次一定要再来一起走走，享受生命的美好。记者陈文旭、杨静，台中南投报道。